家有好生，马莎国家乐主席，大家好，我是这位，我是英英。英我拢讲哦，木卡人用妈妈最亲。系啊，因为佢煮嘅東西最好食。跟最強嘛啥？媽媽。你最強哦，跟佢叫冇轉木卡啊？啊，你唔知咧？哎呦，跟係見比出幾年有強有條木這一年好。啊，真的還假的？那我們歡迎爸爸。冇啦，喺度分享，因按叫冇轉木卡嘅，就係媽媽來木卡國家咯。歡迎阿寶師李雄峰。还有，我觉得很不熟呢。你好歹报一下，给我看到那厉害哦。好啦，不然哦，你录到都讲，这边啊，你偏眼的那妈妈，冇可能。我对妈妈又爱又恨。你还讲呢，来，要搭档，要玩搭档了吗？早说我们两个主持之后了，阿宝师、哲伟。嘎嘎有好声哦！你看我们多合。好了，来干过出来讲妈妈。妈妈，你是客家人吗？唔系客家人哦。你知道这种感觉就是，Can you speak English？ 哦，我会说中文，就那种感觉。总得让俺妈妈讲全部改哈。真嘅哦，你唔係客家人，哪邊嘅啦？一般外省人。一般河洛人，真嘅一家竟然客家話講咯，比任何客家人當到客家人還爭咧。故所講你係客家新橋，加咗客家莊，一開始咩唔可以講客家話？唔可以講。跟一開始會煮什麼？一開始唔可以煮食。唔可以煮食。他愛家家婆就講，你唔會煮還蠻有蠻家老公。俺媽就講哦，講那不簡單，我嫁個廚師就好。果然，我爸爸就是廚師，我媽媽是餐廳小妹。哦，怎麼這樣說？服務生，可是哦，你冇懂，也沒有。沒有。故所講唔嫁過來，將開始學習煮食，學習做一隻客家新橋。係。哎呀，唔過越來越有客家新橋，用客家新橋講又香，佢來出來做英好食嘅東西咯。哦，該。要不然呢，我跳過，我是做送辦吼。係啊。喺某時間，我是屬於台北，嘅 tomato 用菇肉醬，半支bomb盤。嗱，我講，唔知我講一下菜苗你都嘛解？嚇？菜苗你都嘛解？tomato 用菇肉醬。嗱，我講講國語啊，講法應該都冇話爭哦。番茄、羊菇、肉醬，哈，客家話講來很爭，嗱，我講爭冇用，做咗好爭嚟，爭掉好冇？來，開始做。嚟嘢嗬，首先嚟十個 tomato。好，來。你唔知冇求佢聽數冇？會啊。真嘢解。係啊。蒜條。媽媽比你厲害。葱條。先嚟切。媽媽，你叫冇做兩套菜嘅。假豆菜啊？係啊。哦，當叫咧。當叫哈，食物的味道，它就是一種傳承跟記憶。你看人來嘅轉去，做阿婆後生阿婆轉去就煮本食。後生阿婆係咪講翻？唔係嗰陣。嗱，阿妹嘅拍條拿破你唔可以講話，這叫挑染 ，OK？ 自然挑染。挑染。媽媽這個湯。水滾咯，你愛做乜嘅？你要 tomato 哈，你要我先烚嘅時間哈，那洗不啦？因為你食嘅絞肉哈，高用嘅時間，之前那主廚有教你嘛，那個瘦肉跟肥肉的比例大概是3:7，對，或4到6也差不多，差不多最後食，因為口感唔會澀，有一點油脂。媽媽我咁講，係難得咯，佢家人唔必炒啦，佢天乾唔必炒，嚟做配嘅東西，好唔好？來，嗱已經講當聽啊，有時間呢，出去靠當到證照係冇？你傻皮面的，沒有，沒有咩意料。我跳過，我是講經常講，我從來老人串湯左右嗎？係啊。他們老人有咩意料？我想講，哦，嗰時有一擺我一個師傅啊，叫你按會煮菜，因為考了個考證照，下擺做對開傳堂。咩？下擺做線上，教人煮菜，當時。
还不是按干苦，一定要开串汤开酱嘞。系啦，咱叫伊种个证照是中餐。中餐哦。中餐烤烤啊，放煤油接受，该着特别小时冻到个欣赏。哦。咱伊学个啊，学西餐。学西餐啊，中餐靠好诶，饮食当到欣赏，就开始学西餐。西餐学好啊，烤多嘞，因为哦，烤烘焙，该下西点，该下什么呢？哪个？该五宝村的哦，个董有名哦，董有名，台湾之光呢。嘿，那个蚵仔做得往爱去，因为我买伊呢，我细是满条台。哦。是个面食类的，我个小紧，我爱伊学个面包好嘞，因为烤面包，还因为烤个酥皮高浆的个证照，有烤到诶，有烤到，很强啊！咱烤啊，半妹俺有经常哦，还差嘛该，还差嘛该冇烤到。我要讲汽车驾照，我爱讲，奶爸吼，就会经验讲，哎呦，该烤甲按豆在，我马上就丙级烤完考乙级，乙级考完又换一个，然后每个都要考乙级，然后就考到了。奶爸爸就讲，该烤按豆的走嘛，该就走在走盘线。他奶妈就想讲吼，那个他想要一直往外跑嘛，他把我爸灌醉，他最近跑去学调酒。不是酒哦，只会学调酒，然后把我爸灌醉，然后自己就偷跑出去学。该不会我在夜店的时候看到的是你吧？在吧台就啊，没。所以你就哪么会挑染哦？没啊，你讲学道路、食道路、真的，真紧。他爱对个自信哈，还有兴趣啊。哦，嘿呐。嘅係啦，其實學習嘅東西哦，不管幾多細啦，吼，經用安尼炒做得冇，英英注意下做得嚟吼，放進去啊，阿寶師加兩切的係嘛該？該帕西里。哦，帕西里，有等於他冇強帕西里，做得幫七千餐冇？做得。沒做得啦，吼，鹽水也沒做得咯。係。哦，好，嘅토마토安尼愛剝皮嘛，用剝好嘛？好啊，該牛愛你。捞去pan，捞去pan呢，好了，唔是调米哦，唔是调米，唔是调米，其实吼，你讲起来，你土菜无爱简单，唔係講唔簡單，係講工序較多，好，唔過，咱倆吼，咱你特別強調，咱你做乜嘅東西吼，有冇強度？係有冇度啦，是健康吼，梗係 tomato 啊，而且係啊，而且。當少喎，好嘅葱頭還有蒜頭，梗唔用嘅長長嘅係嘛嘅？梗係拍西里嘅，拍西里件啊，見到片蝦要冇？係，我梗係梅拖添，梗係加下眼又種起來。嘅有老公你嚇係咪鹹嘅？哎呦，唔會鹹嘅，唔敢鹹。鹹色，有好事就請飯。叫俺老公唔講，哎呦，你阿煮菜真係當好食咯。有冇？他有稱讚你嗎？有哈。你買個菇？杏鮑菇的頭，杏鮑菇的挑哦，挑冇該緊哦，該冇。給阿寶師嚟聽說一下，我只有丙級啦，做得冇？做得。你要切比兄弟口感一致，係冇？好來，你講幾多個啊？啊？你講幾多聲嘅？3個。3個哦，英最大下。英體台漢一改天嘅。哦，天嘅。兩個磨一個來。哎呦，梗係你按香上嘅中藥露台好嘅啦，做得冇？姐姐。做得。舅舅，番茄好好切。我沒有在跟你聊天呢。我們要跟你聊天，不要吵我跟姐姐聊天，好不好？梗係拍西里，梗係見到佢。光係冇，光來。哦，你掉是做在冰了。冰落去。蘑菇放進來。你啲做了都出時節啦，佢細細時節當然冇聽數，佢包梅太嘅，特別專業，佢會聽數冇？會聽數嚇，安尼拉冇？唔拉。係唔拉呀？我嚟切。阿寶姐姐，我攏講。因為哈，兩公婆的廚師，院長做主持，嘎嘎又好食。他是因為你們的關係，要講的嘛。我呀，佢真正咪會煮啦。我要佢煮嘛，佢是本身個。
去下袂煮的吼，还有到去蛋炒饭、咩，泡面，去炒个去注意到个你看相片了。牛腩冻好食咯。真的，牛腩哦。我跟你说，我妈妈会转移吗？上摆转移去，不过你卖出了，先为阿妹出。哎，你怎么还讲出来？好啊，好啊。哈，佢讲哦，我冇带钱哦，你那不爱好啊？好，妈妈拢讲，你做唔得骗人哦，我拢讲。真紧啊！我做唔得一家妹嘅吼，就讲，哎呦，做得咯，你要懂好事。我讲一家爸爸妈妈一听都觉得自己的女儿最棒，一听呢，她本来就很棒啊。我只是说做菜的时候不能够偏心哦。唔会啦，佢真紧唔会做。真的，你讲跟牛腩呢？你以你老师的身份，你不会给我分？还必要1到10分，不会给我分。好好说。80分。哈？我看80分。那个1到10分而已哦。对啊。那等于是8分嘛？8分。为什么？水是喝水，你是有教我倒茶给客人8分满，但为什么？不是，因为我跟你讲，你不懂妈妈，你当妈妈你不懂妈妈，我跟你讲，这个叫有进步的空间。是吗？好好说。是真的。对啊，真的啊。你啊，该头马豆浆哈。哦，因为你有上的头马豆，新鲜的头马豆，不过加一点番茄酱底味度，它在提升它味道的层次，系嘛？好，糖差唔多。差唔多，隔年的会Q 好面。Q 好面哈。而且甜的，就是啊，而且甜的是中下多甜，啊，满甜是满中下多。你还嘛个？你啊酒。酒哦，你嘛酒？小型酒。哎呀，干杯！我想讲人家调酒，哎，我东少食到你啊种用种嘛来用绍兴酒。我带落的是，没，我带落的是小型酒品啦，我带米酒啦。我吼是莫是冻咸，所以我用一点个。哦，嘛个盐。用一点盐是做对的哈。那第咧，妈妈，你有尝试台湾的料理用米酒哈多？我们刚来吃到绍兴酒，譬如说我们吃绍兴醉鸡，哎对，它有一个很特别的香味。它你啊落去咧吼，还用到个。你有没有发现我妈妈没有在理我们？很好啊，我就觉得活下自己。而且还抢我们的，不用骂改。黑胡椒。黑胡椒哈，妈妈我刚刚讲，你创嘛，绍兴酒有一个很特殊的香气。去下个含味，个肉吼含味很瘦，又个瘦母。也是去腥味的一种。对，没有那个猪肉的骚味。你啊。是而比色下酱吼，还用到个还有健康，系么？你啊好嘞吼，还用到水下落。不用水下，同时啦。那你就转那有时间为贴片，ให้俺妈妈煮打包带回家。哦，会呢，真然会，比如讲我以前因为亲戚屋卡来，喺去同學屋卡，看到聘兒媽媽阿姨煮的東西，好生，哎，我也要打包。对。那你啊改比。欠起来吼，欠起来吓，去用下熟点。差唔多熟还熟几久？差唔多，你啊差唔多熟，差唔多10分钟是做。10分钟吓，10分钟。好咯，既然欠下10分钟，好，歇看下，10分钟以后转来哦，出来是好食的肉酱哦。做得嘛？做得嘞，做得嘞。来批到香味，哇！应该拿筷子啊，走开。哎，爱神。你还嘛该？面粉糊啊？你有炒过吗？有炒过。有炒过，然后勾就是加水。对。然后要勾芡。对。要点去当，该洗落去东西就会薄薄啦，像啊崩盘啦，乜嘅吼，它会薄薄，但唔会咁湿湿啦。你会扒住那个汤汁会扒住就炒嘅。对。佢做嘛冇用偏粒粉啊，也係講保薯粉。偏粒粉、保薯粉佢係會出水，中面粉它唔會出水。種類還有梅。帕西里。係帕西里。鹽水做得嘛？鹽水嘅做得。好。又梗係香梅是做得。好嘞。係做得係做得。嚟懂。阿寶是已經阿寶急，好急，你知道？我燒黑為你哦，我很急，這叫猴急。所以你趕快裝，我們要趕快來嘗一下了，對不對？好，你還記得有很多客家飯我們講嗎？Tomato 香菇肉醬，來試一下。
弟，选我。切安排课，那你手机排点一点数字。哦，这是妈妈的感觉，很大气，有没有在怕的？来，该尿还唔会按硬。哦，苹果有什么？苹果有苹果酵素。要慢一点。中间的另个吼，要慢一点，尿下唔会按硬，咱叫为系尿。叫来是了。哦。哎，我批到什么？等一下，我讲，因按叫冇看到，咱去练煮了菜的时间啦，几多些？T100。嘿。差不多至少5年前。细时间去试过食饭吼。你刺激一下。啊？刺激一下。哎呀，应该眉头嘛。你多久没有吃到妈妈喂你的东西？哦，好久哦。啊，吃。我吃到国小5年级的味道。要真点嘿，鹿行人餐桌的米西，就是餐桌的味道，就是觉得说，爸妈我买转来嘞，转来去有一个，你要哭了吗？有咩因啊？你要是去跳过读书吼，俺爱管去东呀，俺讲去要吼，俺从来会做了托马多肉酱比食，俺有无限，俺俩很煮啊，煮一包盘，俺个了托马多，俺炒只呛出来就是过一寸，是安容易。有陣時咩喺太熱啦，想講，哎，我真係無閒照顧自家嘅生意咧。唔講係要煩，我講，哎，本地錢你冇把青菜買，用隔散啦，哈，你可以叫我那米哈啦，哎，我看到，好啊，那我就自己乖乖的吃我家。咩啦？因為正經我媽媽細細時對我呢個功課當要求，因為佢冇希望大菜種下嘅聲音，應當講，因為我父下我爸爸佢哋兄弟是佢叫每一天啦，我媽媽對我們的功課很要求，她不想要重男輕女，所以她也很要求女兒一定要功課好，對我非常嚴。不過呢，佢就係安樣型啦。罵我，甚至會打我功課考唔好，打錯之後就黑血盤，然後就煮一鍋。你要出很多愛之深責之切嘛。你看媽媽的勾心鬥角，你看活到老學到老，你對自己的要求這麼高，當然希望自己的子女啊，咩動聽，看自己按話又要唱歌誒，你看又主持節目，還要弄。各位媽媽講哦，暴食煮了哈，其實做得不用動到生人的愛食的東西，譬如講做得不用馬鈴薯啊，哈，鳳菜頭啊，還長的長菜、青椒什麼都可以，其實切得細細的，我覺得，有乜嘢呢？生人下唔會細細的時間去下，下唔是個會搶出來，那你就會想辦法，從我講，佢唔是搶出來做得。我個風吹條啊，成年唔是咧，我個乜嘢呢？高級打啊，嗬，佢撈落個盤向下煮，其實唔低，佢唔低，佢是落搶出來，當厲害，是安樣嘢啦。佢個玻璃菜，那你煮湯煮啊，撈妹向下煮，佢就切落嚟啊。哦，果然，媽媽既然來嘅，煮一套菜一貼唔拉，我攏講，你既然係師傅係老師，你點出來看你們有沒有心靈相通？點一道你很想念媽媽的菜。我要吃，那也是普通的大菜。好難哦，普通的大菜。然後提示我阿公阿婆也愛吃的。外省姑娘可以煮客家料理，煮到我阿公阿婆喜歡吃。來笑一下哦。薑絲炒大腸。那我唔論啦，龍應家。乜解？你講嘅係乜解？你講係啊，講係我不下嗬，也都才是我教我爸去外省人的做法啦嗬。唔過見有乜嘢呢？我經常講，我爸去。我不下人唔是個八角，嗰個肉桂，嗰啲唔是，我要用到嘛，是個洋葱條啦，嗰個蔥啦、腳麻啦，嗰個辣椒啦，我啲咧，蒜條啦，乜解？我啲咧，我講，看係冇，好冇？好。乜解菜？
泡菜狂妞，嘿，叫你做泡菜狂妞。泡菜就是那个什么梅干扣肉有检查吗？无强用，因为泡菜吼，嘿，cái梅干吼，其实咸菜馆吼，咸菜馆其实早，啊你泡菜其实湿的，其实那咸菜吼入河，该个入河的营养嘛，佮拿出来是晒凉的，很湿湿。你要学泡菜的嘛？嘿，啊你要来挑选有炒过，哦有炒过诶，细枪炒过，细枪炒过，吼，既然袂香，该梅头人袂出来。个两种人是真实的。好，来，经用咯。三千哟，该是每只该三角该地啊。哦。该地下送我一点，该用下满卤。嘿。啊下满配白菜。因为有嫩骨。嘿。哦。好。来，切安排块。那你手指。啊排点一点。必数字。跟下捞掉调油哈，酱啊，咱就捞掉个小杏酒酱啊哈。你懂爱绍兴酒啊？嘿，咱个海盐要慢一点，海泡一下哈。啊泡一下哦。比硬，咱你人来炒。爱滴泡一下硬一点，来比老师爱滴，选我。所以肉汁先锁住，好，把它封起来，知道吗？黑哈唔会讲，等下卤久了，底边冇米稀，系冇？哎嘛该，调油，该小杏酒捞点。哦，来，好，调油。倒几多？我讲好意思。好。哦，过来，过一点。好嘞。那你个小杏酒点落，总之该会买，该用咸会取水。嘿，直接用水吼，拿出妈妈的面丝吼，好，你冰一下，系咪？系嘛？冰一下。好，接下来呢，你要做乜嘅？你油啲嘅蛇味系嘛？嘿。油温差唔多一滚哦。嘿。辣椒诶。那个葱诶。很大气哈。对啊。本身调的面丝出来，葱条。要买你来种葱条，该既然会甜嘛，咱要既然会种起来，还会按湿啦、糯啦，按既然用下好食。跟你遐有啲教书嘛？係啊。係啊。係上次袂出去教店。上次袂出去教哈。係，係浪費啊，浪費要欠捱而家。浪費哦。係浪費啱。很強。跟你上來獻禮狀要獻總統。無啦，是佢上來會做客家梅頭，其實會欠捱而。又該移民的年輕人，新住民，係又咩移民到國外去，移民到國外，佢要轉到來嗌媽媽，來嗌博客啦，嗌媽媽學煮菜，轉去開店哦。你好嘞哈，咱是乾肉，先比先愛嚟泡係嘛？先泡。這是媽媽的感覺，很大氣，有沒有在怕的？看有的。這樣妹哈，小姐你煮出來，她要先把鍋蓋拿好，擋一下。冰下一泡哈，你是太熟啦哈，因為還要這個滷味哈。唔係，佢乾肉誒，泡到有慢一點。夾起來看一下。唔係，你還忙活。還忙呀？他不給你看。對，我覺得他不給我看。唔係不能看啊，唔係忙活啊。他現在眼裡只有肉，沒有你這個小鮮肉。哎呦，真的。種起來是從愛用的。來看，來弄點。焦黃。焦還不理我呢。焦黃哎呦。俺做得了起來。放一斤嘛。放一斤睇唔睇啊？一泡噶哈。而且看媽媽做菜好療癒哦。為什麼？就很開心啊，就覺得媽媽做菜就是一個好吃，每一個步驟都好吃。好，放咗已經可以嘛？做了。好啦。俺哋係煮。啲油我應該買起。俺哋哈，cái煮料大家看下哈，是泡到愛用的，就做得咯。哈，一點油時候哈，俺哋好來看香嘞。先炒了就香料。好。剛才你切的姜麻啦、蔥條啦，還有酸條啦、辣椒啦，全部煸下咯。好，煸啊。煸，煸比個梅條哈，出來
个鸟人会拍落，标下去，从头要标到有小米出来。嘿，哦，个令果那会。令果，用我标令果。个鸟还唔会按硬。哦，苹果有什么？苹果有苹果酵素。要慢一点。种个令果吼，要慢一点，鸟下唔会按硬，按叫会下软，因为破的时间会下夹。哦，给吹，总归一句，缺奶公哎，苹果酵素，我硬要跟他抢了吗？好，那现在加什么？牛不用啊，伊啊，哎，还蛮调味嘛哈。慢。好，加破的牛不用落去。蚝油。蚝油可以让这个肉更鲜美。对。我妈妈说，做对了。你看我们多有默契。好啊，你们就好啦。反正你要带回家有差吗？反正我就负责吃。对啊。好，中央标了米丝要出来，还要标嘛该？还标个小杏酒。又还要标酒？哦，我觉得你根本就在酗酒啊。哦，小杏酒。你腌肉的标一点，纯的就加炒牛的时间全部标落去。咱底下个泡菜。泡菜来咯。切落水标下去。用下来哈。哦，好。个汤。你还个变汤啊，要炒过。变汤呀。嘿，变汤炒过，捞到个水落，捞到油落，油炒。一般的油。係一般的油。哦，一般的油還有變糖。那你洗用法係你係洗？你啊洗種下去去洗，也袂漿，還袂。咁係淋落去咯。嘿。哦。咱炒過個變湯炒過，佢還袂按甜。你係間用到新口嘅料理，因為本來嘅泡菜啊，都係啱泡種嘅。哦。佢種到嘅紅嘅地度，佢外煮嘅時候拿出來洗下。我出客家人是懂神奇哦，這個叫傳家料理，加水嘛，加水，加幾多？加落去，加幾多？做地，差唔多加幾多啊？差唔多加過來啦，係你將加紅肉用係醃過嘛？係醃過肉，做地咧，哈。好，安尼出差唔多醃過咧，差唔多空幾久啊？差唔多90分鐘。點半鐘。韓國嘅火候冇咁慢哦。先講火。先睇火滾。睇火滾起來，你啊滾嚟要冇？細火。比添蓋咧。添蓋嘅。90分鐘，1點半鐘哦。係1點半鐘轉啦，就做個生肉咯，就開哦。哇！應該係客家麵食嘛？我咩冇心呢？嘣嘣嘣的聲音。還可以啊！我吃到了菜真嘅愛時間呢。因為你看，媽媽這個味道應該都好了哈。你裝起了喂。來起鍋。父母菜，來。這個時候就很想問有沒有帶白飯？媽，你有帶白飯來嗎？冇飯，因為冇煮飯咯。哦，你食好很香哦。媽媽做得嘞！哎呀，很香啊！你窮下來食兩套菜很多，泡菜控肉，你嘅講是講到嘅，係啊，你哋啊切你啊煙腸吼，冇背下熟，係冇人賣多，係賣唔多。乾腸老臘腸，因為用風乾呢，古時候講佢縮起來，水分它冇。上次用喺度好客之啲啊，是蔥條子啊，專業啊，
都是要跳死啊，直接切地样伊啦，跳摆个刀工动物啊，跟住切动态地样伊。我本人发现，面面本地道咧。不过你啊，真係無按鍵難做咧吼。來色，愛夾了的，唔可能啊。對吼，持續啦。這家是按時的，對身嘅運動好哈。我家講當廟嘅梅桃，我可以轉圈嗎？當叫摩士嘅係梅桃嚟。慢慢講翻再講。好好吃哦，這就是我你就係寫寫啲最好菜，啲木下竹蛋芥菜，就係你愛菜。唔知冇？凍茶盤。你真嘅係第一年做馬家講，睇唔點出來點了。這個鴨肉哈，跟甜味都沒有加味精哦，可是它卻有一個肉甜跟一個很清甜的感覺。跟肉啊，我以前都講哦。太太都講入口即化，什麼叫入口即化？我講跟朋友落下去，就是入口即化。我用3碼安尼定一下哦，它就化了。啊，我講食唔講食皮豬眼嘅，一定敢食。還有乜嘢嗎？豬皮，那個豬皮有多 Q 多好吃，你知道嗎？我想講，哎呦，等到按 Q，它的 Q 度一定不見了。我好食它 Q 哎。哦，所以這個太厲害了，媽媽。我等下可以包嗎？我可以包嗎？好啦，半衣。對啊，我媽媽找個煮就好。他接得來啦。好啊。阿寶姐姐，唔過我係想講嘢。媽媽很厲害嘅，你嘅主廚樣個啥吼？叫掉埋個菜來哈。該出來看佢小時候餐桌是什麼味道啊？傻批嘛該啊！我跟你講，主廚我跟你講，他們那麼厲害，小時候他一定有一些媽媽很厲害的菜。那請小鮮肉本頭嘛，我已經是小鮮肉了，好啊，可以嗎？另一個小鮮肉來，做得，歡迎來阿炳師傅，盧俊斌，師傅好，來，做得嗎？跟媽媽有沒有小鮮肉？有，安叫我看到，他們有私交啦，真的假？真嘢解啦，係啊，有乜嘢事？我你咪係煮菜啊，用教料哦，素食的。真嘅，唔知囤起來吼。係啊。來，加囤起來上一身。一度嘅後背哦，電動橋嘅。見到中啊，公輝嘅，嗱，已經食到叫。有冇？有媽媽的味道。不過這是我媽媽的味道。你要講一下你自己。係啊，我咪做嘅，寫些蔥條蟹一項菜。蒜呢炒三寶啊！好香港，東北有三寶是嗎？哎，人參、貂皮、烏拉草。客家有三寶啦，三寶。哎，三寶啊，羅以明、徐哲偉，另外一寶還在競爭中。李香寶啊！李香寶啊！好啦，來看一下你阿炳師傅嘅蒜苗炒三寶，哪三寶咧？蒜內炒三寶，正經講三寶係嘛？該看到了，介紹一下。不開寶啊，人蔥，好，還有燒肉，還有叉燒。等下哦，來看到鹽蔥還冇共用嘅，你喺港式嘅係冇？係，我港式嘅係做個大條嘅人蔥。佢底部肉有檢查冇？有記得吼，讓你做好大條時咧，口感好食。哦，你啲台灣咧就細，譬如講你去。毛貝啊，被鹽蟲，對，就小小的嘛。然後你要太米絲有它冇共用嘛。其實產到，但是係食落好紮實啊，好大條，食落口感好好啦。粘到啲三寶係辣味三寶，竟然就好奇哦。你下講你用乜做了？其實吼，應該吼，細些不怕是在可以喺燒臘店，阿爸子都喺做咧，應該爸子都喺做咧燒臘啦。我要做烤鴨，呢都係好嘅。佢也沒做出事啊。好，很好。真的冇共用，我好喜歡每一個人到家裡去都有不一樣的東西哈。就三寶，你話三寶可能爸爸會做烤鴨，會做油雞啊，呢都全部。但是你係吼，上次用喺度不怕，是啲啊是蔥條是專業啊，就
都是要跳下，直接切地样伊啦，跳摆个刀工动好啊，跟住切动态地样伊。我过年发现，本地道咧。不过你真嘅无按简单做咧，哦，虽然讲港式广东嘛，广东其实也是客家嘛，对不对？超毛，那做啲东西其实无按简单，吼，你啊出腔个卡度有上是都出来的菜嘛，哈，肥肉啦、色锅串啦，我们就来做一些品牌料理。叉烧肉。叉烧肉，佢嘅公是冻多。係啊，或者是鹿果，然後調魚類，嗰係薄炭啊，熏它。另外問老師，因為燒肉係貴太地，一個嘅皮凍難處理，嘅皮最好食。佢哋啊切你啊煙腸吼，冇背下雪，係冇煙賣多，係賣唔多。哦，睇啊，買太煙腸，你寫得好扎實啊。來上百看到安太煙腸，啲哪裡唔啲嘛？啲哪裡？是的。大香腸。老師那邊有問題哦，譬如講，你去生燒臘的時間，會生肝腸，還有那個叫什麼臘腸，肝腸要蠻處理較好啊。其實用喺頭家嘅肝腸臘腸啊，其實要風乾過咧，所以哦，要風乾，要處理過咧，所以哦，喺豆腐下係啲記得吼，會用一係脆嘅，用到咧看到咧蒜頭啊，吼，用到米酒係脆，吼，記得要用脆嘅，總得用煙腸用泡的啊，用烤的，該吼會變到凍硬，係因為用脆的。香氣了，那煙腸一般台灣煙腸感覺有比較飽滿嘛，我們就可以用烤，比如烤肉的時候，啊，給肝腸、老臘腸，因為用風乾呢，古時候講佢縮起來，水分它冇散步。竟然問哦，中華冇用，譬如說烤鴨啊、烤雞啊，我們來炒。未做得樣樣炒啊，但是哦，葱頭哦，我咪講掠曬紅嘅，哦，而且煙韌啊，其實哦，咪講，我阿爸當堅持啊，當堅持嘅，而家問題是嚟講，佢哦，當日按不然冇買睇咧，16一輪就去干去啦，當日穿考試呢買不影響啊，所以哦，當時冇買睇時邊，家常菜這樣嘅，切的蒜呢炒啦是。崩盤啊，炒一隻嗆出來，一串兩黃菜是解決的。你是從哪裡嘅客家小炒？係啦。講起就雖然講啊，剛剛突然大笑，唔過我吃到啲咩客家嘢精神，都唔得大爽。有啲人講啊，買唔睇啊，講出碟碟啦，用買面，其實都唔得啦。例如凍上講哦，伊早早當日出來買凍刺嘅，買絲。係啊，本源湯食，因為做本源食嘅嘛，買東西一定要最好。香港嘅上到啲紅菜啦，你客家嘅鹹豬肉咪凍香。係啊，咪做啲炒啲鹹豬肉，啲炒蒜都是凍香啦。過年時間吼，安尼以後，我講我家厝上多，迄個就煮出來飯，我這個加嘛該特別的米絲。牛也有誒，我吃到牛然後海鮮如果搭在一起蠻好的。無所謂，你買乾魷魚，用啊，時常炒雞，用下邊以後是客家小炒樣嘢，係啊，豆腐乾啊，你不用一點下邊，譬如講，你用冇不用按多的時間，好做得嘛？未做得啦，就是用到豆腐乾啊，那種豆腐乾，然後該用啊，那啲做成客家小炒嗰種感覺啊。按你講起來的話吼，倆拖出來。重要的就是刀工。好，燒好了用辦？簡單啦，用到油哈。因為吼，你要掉入熟的東西呢哦。係，其實熟的啦。其實酸的沒做人賞識啦哦。還是要，就是我們來把它組合一下哦。用到了蒜頭。蒜頭。可以。因為愛食辣吼，其實愛食辣是辣椒在上邊，每食按辣吼，就袂當冰，然後冰一啲啲小，好，冰一啲是好嘞。好，還有冰啲啲蒜拍喺度上邊。蒜拍鹹吼，冰一半之後，冰一半炒香，啊一半吼定下嗰啲愛食嘅，你啊切乾嘿。先問伊煸，好煸香來。睇先食波下開條燒臘店啊，因為是到難冇。冇有是到難哦，當然哎呀是食牛啊那啲吼，
是都袂烂啦，系啊。你看几粒啊，去油咪用冻烧，应该你等一下该油啊该就出，油脂啦。你看，董琼妈妈哈，对呀，她就是忍不住顶拱。哎呀，看见我做又从那里做阿妹做的，该会头哦。一般伊来做出来，这是好重点是讲，油啊香啊，然后用油是好多，这样个意思好健康，油不用好烧掉了。他家揣面哦。今年店都看到油条都袂降。系啊，哎，老李的主材料散步，不用下鱼咧，不用下鱼咯，好。不用下鱼，伊俩是放去炒，放去烧是做得的啦。嘿，烧出做得嘞。哎。啊，其實你可以有出董好食嘅呢。係啊，你是樣意思，唔使陪個盤啊，凍茶盤咧。凍飯嗬。就邊個喺凍客廳，而家轉緊係幾部下去，你定用飯麼？你看你啊，你不應他感覺安排嘅，在切丁嘛。刀工唔好啦。安下去，我下去安排嘅。用啲米酒，一點點米酒，哦，你啲啲調油。調油啊，嚟。你幾多？好。咁啊，加工係外聲音，看佢又是條燒臘麼？有啊，有哦。有。外聲音還好是嘛？㗎？只好。我用咗調油嗰啲，這個用啲啲湯啊，後尾有啲時間。你係高煙高精外聲音啊，呢個做臘肉臘腸。韓國嘅係烏毛。係要掉嘅，去要冇拿來洗拿配澡，要起來高煙高隻，只要解要解梅頭。係。啲動物下隨時樣嘅簡單啦，上次嘛解是用嘛解樣嘅，好水味到了酸呢，好。加下生嘅酸嘅嗬，酸呢，還有椒啦，變下去。應該要味道嘅燒臘，要素嘅梅咧。咁香哦。我講嘅哈，帶便當也很適合。聽講過不好，有香菜啊，咪在用到啊，高麗菜、紅菜啊，你都用到香菜落去，其實一串這樣樣子，放菜就做得一串，有菜。你講嘅玻璃菜哈，你從我細都不好時間哈，我爸係個牛下刀哈，叫佢先嗲嗲啦，看玻璃菜，看個酸辣椒，冰冰落炒下是看冰咗調油落是按不同吃肉，熟肉放飯，白飯啊白飯，醬改散薄。哇，係啊，仲能有冇卡食飯嚟嗬？睇嚟我係菜狂用餅一下。一串啊，人家兩方菜就做得嚟啦。兩方菜就做得，自己兩方菜就做得。所以呢，哇，是功效嚟㗎。只係從兩樣炒起來哈，咪凍好，只要一串咪凍好啲。係啊。哎呀，你凍醬咧，凍醬咧。因為三星嘅同樣是豬嘅醬哦，同樣炒也是一。炒對兩件好。有皮豆嗎？有皮豆，有皮豆哈。哎呦，凍醬哈。客家三寶，強下來食嘅，唔當乜嘅？蒜苗炒三寶。四下。那董兄第六卡吃饭的感觉，就让全家人一起吃饭的温暖，这种稳土。上一类啊，记忆的味道啊，其实哦，好厉害，厨师的咧，很好难的，青豆咧哦，妈妈的味道啊哈，冇乜嘅秘诀啊，是的啊，
荣幸。抱一下妈妈啦，那你看，抱一下，抱一下。她其实嫁给爸爸不错的地方是鸡鸭鹅猪牛都认得了啦。哦，来吃来吃。去做一食，是啲嘅梅头咯。浓诶，我当初地方卡吃饭的感觉，就全家人一起吃饭的温暖，这种稳土，那时候聊出来食道的出的稳土。我当场看到你细细的时间的感觉咧，身材不是一天造成的。王健家是专业厨师，和自家如可以跟串他，如做西式料理，讲一下基本日系来煮自家不下嘅面食，两半嘅心情。其实哦，就来讲，煮遐上一类啊记忆的味道哦，其实哦，比啊你学师啊学了厨师的咧，很好难的。两半讲。其实哦，亲到了哦。妈妈的味道啊，哈，是系咁个，我嘛个秘诀啦，是系啊，荣幸啊，荣幸啊，系啊，你看这种我师傅呢，不怕是简单荣幸，你看，因子等于别跳舞天上那些嘛，你就讲到妈妈出来了，报记，报记，你说到阿斌师傅做一点三宝用买去？这里的梅头哈是。又从爱你卫生院的个梅头啦，今日吃你的梅头，经常哦，叫讲爱爸做你，从不下高质的个梅头，你知无？很香啊！你成功了，很香哦，做时间帮你唤起了。系啊，做到你这个木卡面是咩？做到阿伯师傅吼，其实相当于细时间面是，就是讲我当正经当讲我当好的吼，因为。你食的是用心，食的是当好的肥料建议嘛。你妈妈来吼，你麻烦我妈妈讲，人家身份他无强样的哦。我讲我改就是什么你啊？我起到妈妈甲本他家运动辛苦啦。系啊，虽然起到动脚我自家系客家人。不过呢，我细细的时间吼，我妈妈味道在我里去读书，和我里带种下个三合院，然后我们晚上10点多才骑那个达可达回家，我妈妈去冻酱哎，还给我向我里台上重购，一路唱回家，然后回家以后呢，就有一锅热腾腾的饭菜，虽然已经晚上了，不过俺不然就话都需要10点让去睡摸，所以我觉得小时候的味道。好辛苦吼，因为妈妈唔係客家人嘛，錯，做客家成就，本來當多事情要學習，咩引力底下精神，你看證照也考到了，你看摸嘢、拉嘢，叫我按獎按槍，差冇，今日又來了邊，又看到阿斌哥做按好的東西，明顯出來的吼，抱一下媽媽啦，那你看，抱一下。她其實嫁給爸爸不錯的地方是雞鴨鵝豬牛都認得了啦。好啦，係啊，他接來地嘅啦，希望看轉現出來國家來做聲，好唔好？阿斌哥，那什麼你哦？他拜你要接招了哈，好好的分享你這個很厲害的廚藝，好唔好？家家以後食出來有上是食的東西吼，食落在地位度，甘肅的情感地位度，你要結叫冇轉冇卡咧。夾哦，最希望卡生媽媽也係爸爸煮嘅菜哦。咁多時間，記得收看家家有好食。歡迎國家女主持。走嚟啊！我今日來錄啲節目嘅，個感覺吼，是講有個後生嘅個廚師，韓國我來做，跳過聲音細細學習嘅個梅頭吼。心情當好咧，韓國平時當係愛跳過愛食音食嘅東西，你也做咧表現出來吼，心情感覺當好。